这些我自己发明的，真的发明，因为我们这跳槽市场做老板买东西给人，一定要出个点方法帮自己赚钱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那个皮包不美的或者旧的，人家哪里会买？如果你想买多两块钱的，很简单，以前对我来说很困难，可能丢了，买不出去丢了。但是呢，现在我看到，我跟你说，有，如果我这样弄呢，可以救到几多八仙来说，如果一个皮包，有70%，如果经过我的手跟，弄一下，它可以，取到70%，取到40%。完全很好，除非他皮包烂掉，我没办法。如果个皮包比较旧的，就是那个方法。那首先呢，如果你觉得那个皮包不够亮啦，好像各种色素很雅色啊，咁啊，然后很简单啊，咁啊，然后呢，我们首先呢，清洁先啊，给它打亮一个皮包啊，清洁了咗之后呢，一定要抹干净抹。我不用浪费时间了啦，将一个皮包抹到很亮色，好干净，好亮色。咁咧，咁你尽量将啲油咧，你抹出嚟先，尽量将种油抹出嚟，抹出嚟，全部海参抹出嚟 ，OK， 很亮啦哦。然后咧，很亮啦 ，OK， 你就呢种就是喷头发嘅胶来的，因为喷头发嘅胶咧，其实呢种胶系过期了啦。但是喷住头发的可能对你们来说，哎呀不要不要，但系对一个皮包来说没问题，因为那个皮包系没有生命的，系我们给他的生命的，所以咧我哋喷皮包系没问题，呢种就是喷发胶，哪个牌子都可以。就是喷头发的喷发胶来的，系过期的，所以我就废物利用。OK， 咁啊，当我擦的那罐啦，即比较很干净了啦哈，好美美啦，干净了啦，咁啊，然后咧，将那种喷发胶啊喷下去，你看，很亮的，很亮，你看一下，它这很亮的，跟刚才呢你比起来，你看得出来的，没有这么亮的，因为喷发胶呢，它已将那皮亮，还有粘住。比较有一种保护层，给它很好保护这个皮包，还有，比较美观啦，还有呐，咁啊，然后咧，譬如说，等它干了咗，放一边，给它干了咗之后咧，因为我来不及，没关系，我就觉得它已经干了啦 ，OK， 干了啦，然后咧，我注意它干了咗之后完全干啦，你放一天，咁啊，然后干了咗之后咧，咁啊，你将这个，最大。第二次打啦，喷了喷发胶，然后先至打一针下去。哇，呢个皮包我唔怕对你说，我做出来的时候啊，你嗰啲客人啊抢着买，他觉得哇好新啊，又便宜。我不敢出声，告诉他们，告诉你们。OK， 好的，帮我点一，拜拜。